越来越受欢迎了，年轻一代的设计新锐辈出，他们发挥创意，把环保概念应用到作品当中。您有想过喇叭音响也能够用纸做成吗？而这个用纸做成的喇叭呢，不但轻便好携带，声音效果也很不错。走进这个空旷的房间，怎么会有音乐传出来，却完全看不到任何音响呢？原来桌上这台就是音响。 既然是音响喇叭，声音品质最重要。甜甜圈造型的中空设计，让声音共振效果更好，轻巧方便携带，利用回收纸浆当做材质，更环保。重点就是它是纸做的，所以它很轻。那加上里面的元件，它也是元件不会太重，所以加起来大概是180克左右。 环保喇叭不需要装电池，直接用 USB 充电，至少可以待机7个小时。环保素材的设计新品，软木塞系列做成的笔记本，扣环还能够拿来当做笔架，同样相当吸睛。 原生纸浆做的卫生纸放在原木材质做的面纸盒当中，设计师希望把环保的概念延伸进生活当中。感觉是很轻的，可实际上它的材料是很重的，所以说我们这次用了木头结合铁，那一样可以保留很沉重的一个重量效果。 利用原木刨片做成面纸盒，就连桌上台灯也能应用。环保创新设计的概念来自于几个新锐设计团队，在国内外发光发热，把设计品的概念延伸至生活应用。记者阮如建良台北采访报道。